我们三爷公司的整治呢，我们综合性呢，经过已经到现在应该至少10年以上。经过我们市政府呢，还有我们中央的这个鼎力支持呢，我们已经走到现在是最后一里路。我们把万代桥这个整个桥墩呢来做一个改善之后呢，我们相信呢，会对我们整个三爷溪的这个整治呢发挥最大的效能。我们很期待呢，这个工程如果顺利完成之后呢，明年我们呢能够处于这个仁德地区，包括我们仁德工业区呢，能够获得一个最好跟最安定、最安全的这个整个安全值，这个是我们相当期待的。相对的，我们很有信心。因为万代桥对阮仁德里非常的关系，阮仁德里有在因为桥做这几档你看，拢完全无中水，非常好，所以这个工程非常做得很好。过去呢，三爷溪呢，因为排水位整治前常遇豪大雨的时候呢，那个洪水就会泛滥，造成我们两侧的一个低洼地区积淹水。因此呢，水利署呢也特别针对三爷溪的整治投入很多的经费。目前呢，大概针对万代桥以下到2人溪的汇流口处呢，总共10.9公里。目前呢，已经在今年的1月份呢完成相关的排水整治。那另外呢，同时也洽请了我们的相关的单位来办理我们的万代桥跟永宁桥的一个改建。那其他另外5座桥梁呢，目前也大致上来完成。我想我们的这个三爷溪排水完成整治之后，对我们周遭地区低洼的一个排水有很大幅的提升。万代桥是咱南关公路到这个三亚溪这个桥梁这交通非常的多最主要这边是为着解决这个排水，用一半来施工，安尼较袂影响到这个交通。现在这个工程是差不多到明年6月才会当正式完工。不过呢，咱正在做北平的时阵呢，下骹的再基础加再阻碍物呢，排水的阻碍物呢，咱就拆掉啊。所以虽然工程正还袂施工的，但咱的排水已经会当迄断面会当增加65%，所以对排水已经有发挥的功能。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由于我们高速公路仁德交流道还有万代桥中间很多的因为落墩、桥墩的关系，还有整个水流都会影响到我们三爷溪的排洪功能。所以在过去每次只要下大雨甚至不用到台风，只要下大雨就会造成地方的淹水。那我们一直想要改善这个部分，但是因为牵涉到高速公路的这个整个通行不能中断，然后万代溪桥的改建也是难度很高，所以说我们一直延续下来一直追加工程经费，现在终于已经陆陆续续开始做，而且把很多重要的一些阻隔物都拿掉了。那预计到明年113年6月30日，这个万代桥改建完成，三爷溪的整治也大体完成。这样子的话，对于仁德地区还有仁德工业区淹水的几率就大大的降低，可以有效的这个保护居民的生命财产安全，也可以让我们仁德交流道的交通不会再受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7月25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根据中央气象局的资料显示，中度风台杜苏芮将伫27、28号2天对南台湾有较大影响，所以市长黄伟哲上午参加行政院灾害应变中心视讯会议的时阵，就表示，已经针对容易淹水的所在加强抽水的设施。卖伫第一时间启动抢救应变，确保民众的生命财产安全。根据了解，台南伫今年第5号风台杜苏芮21号拄形成的时，市府就启动风信警备。25号，市长黄伟哲嘛亲自参加行政院所召开的灾害应变中心会议，会中向行政院长报告当期完善的风台警备。现在台南市60座抽水站，58座蓄洪池，以及我们准备了3692片的防水挡板，以及
1094块的防汛块、太空包等等，这些都已经就位，已经也发放到这个每个区公所。那该清理的水路、箱涵、侧沟都已经严令来做好清理。那目前为止正在做暑期辅导的这些同学们，我们也请老师、校长这个协助学校多加以照顾。因为台南市容易淹水的面积占全国1/3，所以中央嘛相当重视相关治水工程的成效，希望中央地方协力，彻底将人民安全甲可能的灾害降到上低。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各地的招标当中的安平跨港大桥新建工程，总经费超过18亿，是重大交通建设。市府联合政府检调甲新界等单位成立廉政平台，期待协助工程顺利推动。市长黄伟提表示，未来将会透过这项制度来监督大型的公共工程。台南打算要新起安平跨港大桥来疏解旧城区的交通，带动经济观光产业。虽然该工程已经连续6摆流标，目前才第7摆招标，不过市府真有信心并今年底开工，所以提早联合廉政署、地检署成立廉政平台，要协助公共工程不受外力影响，确保品质。强调一旦有检举不法，一定追查到底。看一些豆腐渣工程或者是工程品质不好了但是那会出现这样，当然是厂商觉得无利可图，他就偷工减料。但是他为什么会无利可图？可能在投标的过程中，或者在设计的过程中遭到不必要的、不当的干扰，因此我们就要减少这种干扰，让这个工程制作端或是设计端能够在一个合理的这个透明的机制下，能够做出最好的工程品质。那台南市也是有成立了7个，所以非常感谢台南市对这个重大这个廉政政策的一个支持，也可以看得出市长非常重视这个工程的品质还有这个整个工程的一个完成的一个时效的问题。大桥的新建这个可以解决我们安平地区的交通拥塞问题，也可以重塑安平港的形象。可以感受到我们市府的团队对于公共工程规划的用心，还有对于安平港周边交通还有观光问题这整个发展的重视那我们感到非常的佩服。目前台南重大工程启动廉政平台已经是第7个，其中安平再生水厂已经顺利完成，让公务人员依法推动无后顾之忧。透过制度宣示清廉、清净、公开、透明的决心。台南新闻郭文吉采访报道。因为疫情暂停3冬的金泽萨维根杯台日卡球交流赛，总算伫今年暑假热情回归。这届特别邀请到日本 J2 俱乐部金泽萨维根 U12 青训队伍来台。甲台湾各地卡球队伍进行交流。2023金泽萨维根杯台日卡球交流赛，25号伫昆山科技大学热情登场，来自全国10支队伍，将甲日本 J2 俱乐部金泽萨维根 U12 青训队伍进行3港的友谊交流赛。也因为日本伫卡球的实力伫亚洲算讲是头坎的。主办单位除了希望透过比赛，让台湾的选手学习到日本选手的技巧，也希望透过交流，促进两国情谊。日本呢，一直是我们一直很想学习它的足球实力的一个国家。那很难得的机会，我们可以邀请到这样子 J2 日本 JFA J2 实力的足球队来到我们台南。那也很感谢各位来到我们的台南，一起与这个日本的球队交流。4年ぶりに台湾に来ることができ、皆さんと一緒にサッカーすることが本当に嬉しく思っています。因为疫情，我们3年不能来台湾，这次很高興可以来台湾跟大家一起踢球。制限金沢 in 台湾を通じて、台湾と日本の友好を深め。通过这个交流，可以建立台湾跟日本的好的关系。这次比赛选定伫咧昆山科技大学举办，
副校长庄俊彦也特别来到赛场，甲选手致意。こんにちは。OK， 大家午安哈。那很高兴哈，那个台日这么友好的一个活动哦，是由我们这个金泽哈这个萨维根学院来共同合办。那当然也感谢我们东门城这个足球队俱乐部来办理这样的活动。那昆山科大有幸来借用这样的一个场地，我想我们校长非常的支持，很感谢我们的总干事真的筹办这么棒的活动，那让我们的台日能够一个很好的透过足球来做一个交流那我想怡珍跟丽晶我们也刚刚从日本回来我们去行销我们的芒果所以今天可以欢迎到所有日本的朋友来到台南，非常的开心那也祝福我们今天的这个萨维根杯我们的足球比赛能够非常顺利圆满成功。金泽萨维根杯第2卡球交流赛举办，不仅是台湾、日本双边球队比较，更是跨越各界连接人生的平台。主办单位望透过这场盛事，让两国少年的球员拢会当留下美好回忆，也进一步促进台日友好交流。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创建伫西园1668年的埔济殿，是全国上早王爷庙。庙方保存非常侪珍贵的文物，现主时正式成立埔济殿文物馆，将珍贵的文物开放予外界参观。其中真具有代表性之一的文物，就是知名庙宇画师潘丽水所画门神。咱做回来看卖。画面上这根尿线，落款日期是大正3冬，也就是西元1914年。这是全国上早王爷庙埔济殿的知府陈水尿线。这次庙方将庙内不计其数文物整理，成立文物馆，要来开放予外界参观。历年来种种的对明朝尾甲中华民国为止，这历代来的帝王，咱所有的文物保存有保存，无毋对。但是到我去看的时阵即摆今年了解到咧，收回的部分文物，无对来到咧，我已经换啦。无怪讲伊当时咧保存遮，确实也是有一个困难。咱当时咧甲无话讲，恁若歹就甲伊清退较，歹就毁掉，换新的较好。到阮即摆要甲即个文物馆，才知影讲这有一个困难度。埔济殿即摆所有的文物馆，拢伫即个内底面，小天看有，对清朝开始每一代皇帝，这文物拢总有伫内底面。尤其还佫有一条将近差不多6公担的尿线，当时要安怎去抓这支出来，伊就唔知啦。一起咱的全台湾第一个王爷庙，所以今天的这个文物店里面所修复的东西，不管是咱清朝光绪时代的这种铅器就是由木头制造的。刚才王主委有去提到，就让它垂林体的，修复完之后都要垂林体。所以我们文化局包括我们的有一些提案，我也请文化局大力的来协助我们古迹店这个文物馆修复之后的相关的行政上面的一些支持。我们希望第一间的王爷庙咱要做个整合，文物修复完之后维护是更为重要。以埔济灯会出名的埔济殿，不仅带动艺文写作发展的区域振兴，更加对着国宝级文物保存是相当用心。去年庙方参与百庙门修复计划时，将原本中西区的老人会所重新规划成2层楼的埔济殿文物馆，并以兴文空间保存文物是相当用心。文化局表示，透过埔济殿抛砖引玉，引起更侪人认识文物保存的重要性，也互民众实际亲自了解并重建，互在地历史世代流传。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咱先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
台南市伫个111年全市借册数量突破1000万，比110年成长将近4成，而且佮连续5档得到整体阅读率表现极优的城市。毋过却嘛有人借册无形。根据台南市立图书馆的统计，借册超过时间无形的各有2万多本，而且借上久的是已经借32档。图书馆有着丰富的图书资源，侪民众拢会来到图书馆看册，也是把册借转去看。也毋过根据台南市图书馆统计，目前超过期限无形的册将近27000多本，上久的是这本，为1991年10月开始借，到达已经买32档。30年没有，那可能真的要去追那个人，对，看那个人还存不存在啦。要赔钱吧？对啊，要留下住址啊，然后就赔钱啊，不还就当然就是想要买下这本书就要赔钱。如果民众有知道家里曾经有出现这种图书馆的藏书的话也请大家呢就是就近就知道各区的区图去还书。那我们也希望这位读者呢未来如果再有来使用图书馆的时候呢我们在这个系统上面呢就会有注记，那我们就会提醒他说，你还有1本书没有还哦，希望你赶快拿来还。图书馆分析原因，民众借册无形，有可能是上无闲，也是无细腻，袂记这时间，也有的是因为搬厝，唔知影要安怎行。图书馆为着提册，除了透过手机啊软体、信箱、电话等催册机制之外，也定出相关规定。预期1本书1天是1点，好，那我们的上限就是会有60点。那如果还没有还的话，就会做停权。好，所以还是呼吁大家呢，就是赶快把这个家里预期的书拿来还。长期借册无形，唔但会影响自身权益，也会造成图书馆的困扰。台南市总共有45间图书馆，馆藏数量高达400多本，会当流通来使用。希望这些册拢会当按时回来，让大家看到想要看的册。台南新闻顺快采访报道。每当暑假因为天气炎热，加上真侪人出国，定定造成关会中心的货量无够法定1礼拜库存量。所以耶稣基督后期圣道教会台南志联会教友7月29号，将伫小东路的关会站举办关会活动，邀请民众踊跃去关会。每年的暑假，因为学生放假，加上天气炎热，真侪民众无愿意出门，相对的影响着关会中心的关会量。暑假期间嘛是关会中心欠货的时期，以正常的库存量需要1礼拜。不过目前南部关会中心的库存量只剩3-4天而已。因此，耶稣基督后期圣道教会台南志联会上午嘛特别拜会小东路关会站，将伫个这个礼拜6 7月29，伫个关会站来举办关会的活动。教会一直非常乐于帮助需要帮助的人，所以在过往呢，常常有许多活动。那包括呢，在每年都有帮助跟台南市政府社会局去特别送物资跟食物给街友。这次呢，也是因为看到了血库欠血非常的急缺，那教友们都热心的响应，希望能够呢用这个特别的有意义的服务来帮助需要帮助的人。那我们都知道，在医院里面，所有的伤患呢，对于他们需要输血的时候是一个非常急迫的部分。也因此，我们在这个礼拜6 7月29号早上8点半到下午5点有办这个捐血活动。凡是来捐血的，我们都会送一个冰霸杯和一些点心，欢迎市民能够共襄盛举，做个热血先锋。因为最近暑假开始国人出国旅游的情况比较多，所以出国的人多，捐血的人就少。那再加上极端气候，天气实在太热，最近又有台风来袭，所以这样子的气候关系让民众呢不太愿意出门，所以才会造成现在血库短缺的状况。那目前我们高雄捐血中心的库存呢，都维持只有在4天左右，是不足库存安全供应量的，所以还是希望民众多多来捐血。耶稣基督后期圣道教会平时帮助别人响应市府送物资的活动，即摆看到血库欠货的情形，嘛主动发起响应关会的活动。以小东路关会站6座分离室
甲6座观转会观会场。观会站会看情形来调整分离式，或者是观转会的场。一天的量会用冲到300-400台，欢迎民众7月29做伙来观会。挽袖捐血，光照世人，赞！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伫后疫情时代，有袂少确诊的患者，拢有慢性酷酷嗽的状况。根据奇美病院中医部统计，2020到2022年，大约有2000位的病人因为酷酷嗽来求诊。医师表示，因为家嗽的原因真多，包括肺部发炎、上呼吸道感染，甚至是鼻水倒流、气骨等等，一定要找出正确的原因，才会当对症治疗。俗语讲，医师惊治嗽，做土水会惊抓老。奇美病院中医部的医师梁佑娥表示，中医治疗家嗽，会依照是毋是存在外感的病邪，或者是体质阴阳虚实来治疗。因为家嗽的原因真多，尤其嗽真久佮袂好，就必须要提高警觉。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就是我们在判断的时候，我们是会从它是呼吸道、上下呼吸道，然后有没有过敏啊，或者是感染，然后或者是看它的消化的状况，对，然后或者是看它原本的体力，因为中医就是认为肾主纳气嘛，对，那就是有一些气虚的患者，他也会有一个就是呼多吸少的那种咳喘的状况，对，然后另外就是像心肝的方面，就是一些比较焦虑啊或者失眠的患者，其实他也蛮容易就是产生一些像胃食道逆流啊，然后或者是就是神经比较敏感的情形，对，那就是所以中医就是会整体然后配合四诊来做一个判断。中医师表示，家嗽不只是肺部而已，伫个临床上，肺、鼻甲腰子拢有关系，是调节呼吸的吐纳加痰湿形成的重要器官。因此，平时会用用党参加百合来养气，另外嘛用靠穴道的按摩来保健预防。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化学冰淇淋至少要有40%的水果含量。一位非常热爱化学冰淇淋的头家，就决定要加入台湾当季的水果，做出顶级低脂肪、无负担的饼品。而且头家也感谢高雄市青年局的青创补助，可以会当拓展厂房，增加冷冻的设备，使得化学冰淇淋会当伫个更加侪通路上市贩卖。小朋友兴奋地到柜台结账，橱窗中5颜6色的冰品，这些都是法式冰淇淋。店员先是挖取草莓口味，接着再加入爱文芒果系列，最后交到客人手中。老板佩妮提到，之前在法国吃冰淇淋印象深刻，因为里面的水果含量一定要至少40%以上，这让佩妮想到台湾是水果王国，不如就把在地水果与法式冰淇淋做结合。去法国旅游的时候，吃到当地的法式冰淇淋，然后觉得超级好吃，后来才发现法式冰淇淋的特色是水果含量一定要至少40%以上才能叫做法式冰淇淋。所以我就想到说，那我们台湾是一个水果的宝岛，那用台湾的水果来做成法式冰淇淋，应该会非常的好吃。所以后来回来台湾之后，就因缘际会的认识了一位法国的主厨，那他刚好也是想要在台湾开一间法式冰淇淋店。对，所以我们就一起合作，然后他就来台湾，我们就一起花了2年的时间，那去研发一些用台湾的水果制作的法式冰淇淋口味。小朋友吃着法式冰淇淋，一口接一口停不下来。佩妮也表示，自家的法式冰淇淋与市售冰淇淋的不同，没有化学添加物，酱汁也会与当季水果结合，推出精致少量的法式冰淇淋，水果含量有60%，对身体也比较没有负担。我们的话是工匠冰淇淋，就是酱师会依照每一季的新鲜水果去配制出不同口味的冰淇淋，而且因为我们是非常小量的精准的制作，那而且我们的水果含量呢有达到60%，是市售冰淇淋的近2倍以上，所以我们吃起来是会有非常浓郁的水果的风味，可是又不会像一般的冰淇淋这么的甜，然后这么的腻，而且非常的健康低脂。
还好有青年局提供的青创补助，让佩妮能够安心扩大厂房，增加冷冻设备，让法式冰淇淋可以在更多通路与大家见面。我们也有在做 B to B 这一块，就是我们有在做口味的研发，然后口味的冰淇淋批发。那所以青创组补助的话，可以帮我们扩大我们的厂房，并且增加更多的冷冻设备，然后让我们可以在更多的通路跟大家见面。那因为我们今年也有一个新的就是活动外汇的企划，那也是需要扩大我们的产量。所以青创补助在这一块对我们的帮助其实非常的大。租金跟生材器具的一个补助，总共15万元。那生材器具主要就是协助青创店家在扩大营业规模，譬如做冰淇淋产品的一些冷冻设备的使用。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协助青创店家能够营运越来越具有规模，能够越来越好。青年局也提到，今年青创补助已经截止，将近有300家事业通过，也欢迎其他青创事业的青年明年也能申请青创补助。记者苏焕君、何文瑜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7月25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秦碧纯，咱再会。